不管蓝或绿，不管是支持旗脉或者是支持国语，我们从今天开始，我们都是在这里的高雄人。我希望说，从明天开始，我们大家一起帮我们韩国瑜市长加油。首先，要甲大家感谢，你这段时间以来，大家陪伴着基麦，大家共同来保卫咱的高雄梦。这是我48年来，你这大汉的故乡，所以我对高雄有深深的感情。我也希望我们未来的韩市长能够他乡变故乡，高雄是我们大家共同的家园。就诚如我在之前也特别提到说，支持旗脉的也是高雄市民，支持韩国瑜的也是我们的高雄市民。选举结束之后，我们还是要为了我们共同的家园，我们生命相依的地方，不管蓝或绿，不管是支持旗脉或者是支持国语，我们从今天开始，我们都是在这里的高雄人。所以我要拜托所有支持旗脉的所有的市民朋友，刚刚我听到了大家在为旗脉加油，我希望说从明天开始，我们大家一起帮我们韩国瑜市长加油。大家难过一天就好，明天咱高雄也是一出的城市。